由于他和朱先生的身材都非常结实，两人的绰号都是浩克，所以网友们开始在浩克爸爸的 IG 上质疑他就是那个在超商里大闹的。在台湾桃园中立的一个平凡的日子，有一个非常不平凡的事件引发了大家的注意。一个健身教练姓朱的竟然在超商里大闹一番，猛砸商品，情绪失控的就像一个活生生的浩克。朱先生被送到法庭，而处理此事的警察因为情绪失控打了他12下，也被一起送到法庭。有传说朱先生可能是因为求婚被拒才会失控的，真是让人觉得惊奇，同时也有点怜悯。然后这个事件又带出了另一个角色，这就是周杰伦的私人健身教练，也被大家亲切地称为浩克爸爸的陈红景。由于他和朱先生的身材都非常结实，两人的绰号都是浩克，所以网友们开始在浩克爸爸的 IG 上质疑他就是那个在超商里大闹的朱先生。而对此浩克爸爸则选择打破沉默，亲自回应。他在 IG 上贴出了一张自己在71买咖啡的照片，并配上了这样一句话：很多人问我昨天有没有去71。这个 PO 文一出，网友们立刻开始热烈的讨论。有人开玩笑的说，先生买鸡胸肉吗？今天换去全家变身为超级赛亚人3，有变身可以看吗？等等，整个气氛变得相当热闹。其实浩克爸爸陈红景是一个很有趣的人，他曾经参加过综艺节目《大学生了没》，他热爱健身，练出了一身结实的肌肉，并且最后成为了健身教练，还成为了亚洲天王周杰伦的私人健身教练。他还曾经在脸书上公开过他的黑历史，他在一个叫做控八控控的广告中只穿住三角裤，全身涂满了金粉，展现出他那结实的肌肉和6块腹肌。当然这个画面让网友们热议不已。不止如此，浩克爸爸陈红景还有他的篮球天分，他曾经和周杰伦、萧敬腾等人一起参加篮球比赛，他和这两位天王同队表现出了极佳的默契，接连进球赢得了观众的热烈掌声。陈建州也记录下了这一刻，大赞他的球技。所以这位被称为浩克爸爸的健身教练，其实并不是那个在超商大闹的朱先生。而对于那位真正的朱先生，我们也希望他能早日找到他的平静，能够得到他想要的爱情。毕竟每个人都有他的困境，有他的故事，我们都应该以理解和同情的心去看待他们。最后让我们期待更多浩克爸爸的新故事，希望他的正能量可以影响更多的人。许多台湾网友看到新闻后也表示，居然是控八控控的演员，被误会也太闹了吧，第一眼看还真的有点像，周杰伦的私人教练就是不一样。大家对于这件事有什么看法？欢迎留言讨论哟。感谢收看 Lee News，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